Hello， 这节课的主题是倒叙法。先丢给观众一枚震撼弹，再来解释故事的前因后果。这节课的作业是画一幅显示事件结果的画面，例如战场、天灾、派对的隔天等，里面必须有产生观众好奇心的细节。这个作业范例只展示一个时间点，事件发生在医院里。我们看到护士站在开启的窗前，风吹着窗帘，而病床是空的，立刻就让人理解病人消失，也许是逃走或是跳楼了。我们继续寻找画面中藏有的许多暗示。病床上的报纸有橄榄球员的报道，地上的花束、卡片也都显示这位病人也许就是报道中的球员。我们开始猜想他是否因为生病或是受伤住院。而第二幅图特写花篮里的一张卡片，写着一切都会没事，强调了讽刺性，像是灾难电影里总是会有一个随机的角色说我们会没事的，对比着已经发生或尚未发生的惨剧。而观众心知肚明，灾难必定会像滚雪球一样让角色踏上不归路。有些人认为导演最重要的任务是尽可能将作者的意图讲清楚，这听起来是个合理的目标，但一部一点不神秘的电影也可能让观众感到无聊。我们必须让观众也运用想象力来参与这部电影，想要证明自己是对的是一种人之常情。当观众开始猜测剧情的发展时，就表示他们上钩了。这节课的作业是要你思考，若你的影片开头使用这个景象，能立刻激起观众多少的好奇心？里面是否包含一些谜题或引发剧情的关键事件呢？让我们来看两个范例。第一章，从光线聚集的地方，一眼就会注意到穿着铠甲的男主角发现了地上的女人。由于看不见脸，很自然会想知道女人的生死，但只剩一只鞋子，大大提升了死亡的可能性。男主角的姿势表现惊讶、惶恐。接着我们再继续看周围的细节，残破的建筑、成堆的尸体及散落的武器，显示先前发生的战争。再继续细看，尸体并不是人类，我们又得到了更进一步的背景资讯。第二个范例，残破的房屋，士兵正从坦克下车，红衣女孩的背面藏着炸弹，正走向前方。同样从细节中，我们得到更多的资讯。飘散在空中的纸张印着核能的标示，很可能是故事的主题。女孩的左手拿着黄花，伪装成无辜的少女，手上的疤痕也呼应了核爆的内容，很可能是绝望、走投无路而成为自杀攻击的牺牲者。电影的神秘性并不一定要是主轴，可以只发挥它的功用在事件上。我们看到受害者身上的疤痕，就会令人想知道他是被什么所伤。故事讲太明白，观众就觉得无聊；故事讲不清楚，观众又被弄得糊涂，然后就也觉得无聊了。我们要的是模糊的意涵，而不是模糊的故事。我刚才到底看了什么？不是我们要的观众反应。发生的事件及原因必须解释得非常清楚，观众才有空间去思考更重要的问题。这些事件的发生代表什么意思呢？最后我们来看一部经典片《记忆拼图》的开头，看它是如何立刻勾住观众的好奇心，以及如何不用言语就能呈现故事的整体概念。片头特写一张逐渐褪色的拍立得，从照片收回相机可确认影像是倒转的。男主角脸上有疤痕，我们一开头就看到最关键的一幕，男主角杀了人。接着影片转为黑白，开始叙述现在的事情。You just wake up and you're in a motel room. There's the key. It feels like maybe it's just the first time you've been there, but. 原来男主角失忆，每次清醒都必须靠身边的线索进入状况，一步步开始往回推想案发的前因后果。It's just an anonymous room.
下一节课的作业是设计一个造成物理上的障碍空间，例如进得去却出不来的迷宫，或有盲点的通道，或是死亡陷阱。我们下一节课再见咯。